孙建之哪底才出现？敢是来查案的？即马这个时阵，袂当互伊破坏我的计划。这边去倒？啊，我可以加洗手间。袂用的啦，你是我的新女神，我即马手机当去用的，你若无伫的，根本代志。咱先呀，拢要送钱互你啊，挡拢挡袂掉。我去一个不要紧啦。那安尼我陪你去。啊，唔免啦啦。啊，唔是讲手机当在用，袂当凊彩去便所，安尼好运无去呢。我去一个2秒转来，哈。我甲好运拢过互你啊，安尼会用的无？那安尼你要赶紧转来。来，你手机啊顺，我对你谈。啊，你哪会来遮？你敢是来查的？我着军中科长约甲你来到遮，我烦恼你有危险。啊，你两个人哪会来这间俱乐部？啊，这都阮朋友开的啦，我过来来看卖，我差不多要走啊。敢真正是安尼？科长约毋是搁咧报？娟子，我人无爽快，我车拄好去送修，你敢会当送我回去？拜托啦，就算我欠你一个零钱，好，行啦，行。建志，其实咧，该麻烦你载我。其实柯展玉搁咧内底对无？柯展玉做了选择歹代志，我一定要回去的报应。我真正无赞成你用这种方式对付柯展玉。啊，柯展玉交司法审判，司法一定害你一个清白。司法敢真正会当保护好人，得到正义？你看施瑶姐，伊就是做人伤过正直，结果唔来害家己受苦，即马去用掠你乖。天公伯啊，绝对会辜负好人。伟珍，我已经替本议长申请解除禁见。啊，谢谢，那是最好诶。建志，多谢你，这对我来讲真正是一个好消息。法律是人定的。你毋是完美的，所以法律嘛无可能是完美的。啊，毋过我相信世间上还是有公理甲善良。就亲像进前你面顶的伤，虽然大家看到拢会惊，啊，毋过我看到的是一粒善良的心。我所承受过的痛苦，不是一般人会当感受的，所以以后我的代志你莫搁插手啊。你的意思是讲，你的伤跟柯展玉有关系？自细汉到大汉，我一定拢是一个乖查某囝，好兄妹。大汉啊，我是一个百依百顺的好情人。结果，我换到的是，阮哥伤害我，我的男朋友反背我，甚至。我搁差一点去用小事，险啊无命。我善良的心，早就到中山里就会消失啦。所以，迄两个害你的人是钟伟哲甲柯展玉。柯展玉是你进前的男朋友。柯展玉一个负心汉，伊为着名利，为着权势，甘嘛放弃跟我遐尔侪年的感情，去选择金佩芳。上互我痛苦的是，阮哥竟然甲伊做伙连手来伤害我，来反背我。钟伟哲实在是有够无人性，连伊家己的亲小妹，伊拢有法度下手。不过伟珍，
就什么总会做官安怎歹，伊嘛接受法律的制裁啊，就表示这个社会也是有公义、公平。所以我拜托你，你莫用违法的方法去对付柯产宇好无？安尼你家己嘛会受伤，你知影无？我知影你对我足好诶，我嘛真感激你。啊，毋过必须坦白甲你讲，我早就失去善良的心啊。今仔的我，敢若想要报复，唔相信公理，唔相信利好啦，我敢若相信我家己。过去种3年早就已经死啊，今摆许维珍失去爱的力量，嘛无得到人爱。啥物人讲的？我就讲你家己人爱，家己过好的查某人爱你。维珍，我是真心的，我绝对袂互你一个人孤孤单单咧奋斗。喂，郑姐，从思瑶解除进监的公文落来啊！我多谢你啊！是最好诶，我要甲这好消息甲小丁讲。可能姐姐，其实你的善良一直拢伫的，就亲像即马同款。你放心，我一定用我的性命继续保护你。只有1点尔，咱莫摕到6就好。无可能世界安尼啦！我甲你讲，这届哦，咱绝对稳赢的。这边哪有可能？已经连开4届赢啊！无可能，无可能！我唔信邪。好，赶紧的，快来一届，紧的！坐下，安怎？这样对不？来。7点嘛！扩张了！来啊，搁一千万啊！够衰啦！规人输透透，一下输到500多万，真正该叫啊！啊你咧一亿2000万？什么1亿2000万？我才输2台双臂尔，你是10台超跑呢？真正是大便宜场，落地也有够深的啦！我输500多万，你去烦恼敢唔知要安怎？后摆再想办法摇到倒来就好啊！真闹事。好了，我还有代志，我先去病院，平安再去讲。昨暗许维珍一离开我身躯边以后，我就对啥输啥，真正是有够衰啦！一声哦，连我为正义病院学的钱，拢会赔你去才有够啊！安尼，我唔就是该重新想办法学钱啊？
伫对，透早还有3台都会等你呢。好了，我知影啦，你先准备一下，我马上就来。许小姐，我是 Michael。柯展宇昨暗已经透出1亿2000万啦。做了真好，也个照柯展宇的个性，伊袂遮尔简单就放弃啦。时间爱学搁较大较好听。来，柯展宇竟然有遮尔高的本钱，绝对是为这人病学过来，我爱伊全部拢吐出来，献互这个。是啊，小婷，小婷，请你放开，请坐好。小婷，你过得好无？阿姨咧？阿姨甲宝宝过得敢好？施小姐，我一听到你解除警戒，我就是通知小婷。啊，小婷是听到了后，伊就欢喜到规暝拢困袂去呢。一透早就要做伙过来看你。是啊，你看你啊，规个人拢散落去啊。我是在你伫内底受折磨，我会感觉总唔甘的。小婷，是的啦，你为着我烦恼。其实这边我拐入来，嘛不是件歹代志啊。如果会等这个机会，互柯展宇对我无方便，当伊牛卡射出来时阵，得当互皮皮看清楚伊的真面目，安尼皮皮才会清醒。或者麻烦你替我监视柯展宇的一举一动，一定要替我甲这人病医收掉的。施小姐，你放心，一切拢伫我的计划内底，我绝对无可能互柯展宇遐尔好过。是啊。是安怎你的个性共款拢是安尼啊？一工甲人拢替别人想，那安尼你敢有替你，也是替我想过无？就算讲是无，也毋过至少你嘛爱为着囡仔思想啊。是的啦，小婷，你莫生气好无？互你为着我烦恼，我真正足歹势的。我答应你，我伫内底，我会好好照顾我家己。你嘛共款，你要好好保重。照顾囡仔，莫伤忝，好不？妈来替我照顾囡仔，我是袂伤忝啦。是啊，我一定等你出来，等一家团圆。你有讲过要带我去小姨结婚的，敢毋是？伟珍，我知影过去皮皮。伤害你，伤害到足重的。强讲我久要过身之前，伊爱我好好照顾伊。即马有人去用关伫内底，我无法度好好照顾皮皮，敢会当麻烦你，替我好好注意，好不？是呀，拄则才甲你讲尔，你即摆过来啊？皮皮的代志，你着莫为难为真啊！我会替你倒处理啊。钟伟哲马上就会当交保啊！我当地换伊处理。钟伟哲交保出来啊！哦，这个顾律师，我应该讲伊能力足好，还是足歹啊？伊敢唔知影我透过郭家家，将伊这个大律师替钟伟哲辩护的目的，就是卖互伊出来。伊是真正唔知影，也是调工的啊！展宇，你想啥？什么戆事？无啦，是安尼啦。有一个甲咱合作的药商哦，讲有技术要找我，是最重要的代志。我先去办公室，敲一个电话问看明仔是安怎，看完我再甲你解释。佩佩，你最近哦精神较无好，所以啥物代志你拢欢迎过度。听我的啦，千万莫想伤这，知影无？
莫互我找到你的弱点。若无吼，我一定互你一世人拢无法度变鬼变怪。多谢你呢，替我向法官求情，让我会当顺利交保。你教我，态度要保持良好，加反省、加后悔一步，较实际。是啊，想袂到你断一支小骨，对你阁有袂少的帮助。不管是顾虑到你剩一支手骨需要特别的照顾，所以才互你会当用500万交保。蒋学长，一审就判我5年的有期徒刑，敢会相当？伟哲啊，以你的罪判5年的有期徒刑，算轻啦。放心啦，我会继续替你上诉。管一长啊，顾律师，庄伟哲今麦到底什么情形？判5年有期徒刑啦，已经交保出来。你即摆人伫我的边啊，你是不是要甲伊讲话？好。何展宇，这样你关心我的消息，我唔知应该欢喜还是烦恼呢？伟哲哥，我想，伫咧这个世间啊，除了我以外，你应该是找无第二个人，亲像我这样关心你啦。恭喜你，终身得到自由。还是讲啊，我这样来听你，你安怎感受啊？莫跟我来这套啦！你是惊讲我同款扣入来？啊，不管怎，我是来甲你说多谢。免客气啦，就亲像你讲的啊，咱两个人即马是坐伫共一只船，你若是拍落，对我嘛无好处啊。对啦，啊是讲保时捷的代志，我知影，500万嘛，我会想办法互你。我当然相信伟哲哥你能力，只不过敢会当叫伟哲哥愈紧还钱愈好，因为。小弟我即马手头嘛真闲。这柯展宇实在有够假善，拢文字会互伊啊，搁伫遐花无钱。我知影，回头见面才好讲啦。我要甲你讨论咱未来计划。是的啦，啊，不过我即马真正无时间甘落开卡，等我暗时甲皮皮安搭好势以后，再搁讲啦。时间、地点决定好通知我。这个庄伟哲，伊敢知影伊即马是啥物身份啊？甲我讲话态度这尔摇摆，是讲我甲伊报出来，到底是对毋对？伊即摆出来毋知影，佫会甲我惹啥物麻烦？多谢。免客气。好啦，我即马出来三门乱。方思瑶、蒋小婷，因交伫我身上痛苦、无聊，我会一项一项讨断。这个啊，食药时间到啊，应该药啊食食，食了以后好好困一下，好。袂啦，我无想要食。我嘛无想要去看精神科啊，病的人哦一定会认为讲我是神经病，
我根本就无安怎，我无破病啦。无安怎？你即马就是有安怎啊？要若无，你哪会去看到一寡奇怪鬼啊？而且嘛，只有你一个人看会到。真辛苦的医生有讲啦，你这个毛病哦，这个药啊你袂当停，你要一直吃，安尼才有效，才袂去继续哦看到一寡，或者是听到一寡无形的物件。哦。好啦，听我的话，紧甲药啊食食咧吼。好。好了，紧去。晚安。晚安。我已经到啊，马上过来找我。我互佩佩食药啊，分量加较重。伊即马应该已经看较落眠啊。啊，毋过，这个总会做真正足路的。我即马已经是东东责任病院院长啊，伊还是甲我当作细汉的画来画去。若毋是我即马啊，还需要伊甲我斗相共，我才变大菜。面包吗？展玉，我睡就大，我想要啉水。展玉，展玉，展玉拄则毋是伫咧接陪我，爱人咧。啊，这尔暗嘛，展玉走去倒？我看见了，我手机啊！奇怪，我手机啊！这不是爸爸胰岛素的注射器，啊是安怎？伫咧展玉公事包内底啊？袂用是，我一定要找展玉问清楚。啊！展玉3更半暝是要走去倒？阮姐，在头前一台车顶后条，较紧嘞！
开车，叫你缀菜车，你嘛缀袂好，怎个无路用？这样嘛，展宇走去倒位？柯展宇，你两日今晚在创啥？啊？展宇今日走去病院，要找徐月珍去只狐狸精约会。我还是紧过去看一下，顺续问伊比真的代志。文姐，送我去这间病院。展宇无伫徐月珍的办公室，伊是走去跟什么人见面啦？啊，搁有，是安怎展宇有爸爸的病症？爸爸的病症，毋是互警方摕走啊？敢讲爸爸迄届雄雄发病，真正甲展宇有关系？展宇到底有偌济代志隐瞒我一定要想办法查清楚才应者。伟哲哥，你的工作我看过啊，无啥物问题，你免烦恼。钟伟哲，伊交保啊！展宇之前都答应我，袂搁甲钟伟哲任何的交叉，伊搁甲我骗啊！我即摆就要听看卖，伊到底有偌济代志暗藏我。对啊！柯展宇，唔是，柯院长，是安怎今日无来接我？我毋是应交代顾律师去啊，而且你敢知影？为着要互你交保，我真正是用尽我所有的办法，才互你顺利交保的。莫甲我讨公路，讲到尾啊，你这是惊我甲你加出来，你应该真清楚。我绝对袂当有代志啊！若无你要霸占这林病的计划，就无得顺利完成。是讲以你即摆性格，保释金啊500万，你敢有需要甲我讨紧紧？你莫伫我面头前假可怜哦！当初迄杜教授迄3亿，一人分钱，我早就汇去你口座。原来这林病和杜教授骗走的3亿。是因两个人设计。伟哲哥，遐个钱哦，早都保入去病院进前10部危机内底啊！我即摆手头真正是无剩啥物钱啊！柯展宇，莫浪费你的喙烂，你几斤重我唔知啊！我今日来啊，上主要目的是要甲你讨论咱未来的计划。不管咱的计划安怎，江小婷还有因两个囝，一直是你的致命伤。你一定要甲因撮合进去。以后，你才会当往后路头行。这点我当然知影，因甲我变到遮尔凄惨，我当然要报仇。只是我想袂到，毁掉我这个手的，竟然是江小婷。我所承受的痛苦，我会同款承受一遍。所以无论安怎，我紧想办法去骗骗遐。摕到伊手头的股份，这件代志我已经有在处理啊。这个我甲方思瑶叫落来，后一个就是金配方。所以唔免偌久的时间，过这林病院就伫咱的手头。钟伟哲，你断一只手，搁这样唱唱，这林病院是我柯展宇一个人的，哪有可能有你的份？伟哲哥，时间已经无早，我看你还是去找一间旅社休困一下，我会主动甲你联络。
先搁一摆提醒你，莫想要跟我切割。咱两个坐同一只船，咱是生命共同体，你是莫想要面。而且，今这里无需要为头毛剥落过身，我只是配合，你就是主要。所以你来知影，你若后背来和我落地啦，我一定拖你走去。我知啦，要若无，我是安怎拼性命甲你报出来。啊，毋过，敢袂当麻烦你，莫一直摕这件代志威胁我。万一这件代志若是不空，对你我拢无好处。爸，这两个真心讲敢是真实，真正是甲你害死。好啦，我真正要走啊。虽然我甲皮皮正天子药啊分量加重，啊，毋过万一若是真心过来找袂到我，伊一定会去怀疑。最近我想要对付皮皮哦，是愈来愈困难。袂啦，我相信你绝对有才调，甲你的皮皮按打好势。想不到，竟然是柯展宇啊，跟我做的这，还是爸爸。我一定替你报仇，我一定要给你过。不是佩佩，我看你应该无这个机会啊。真歹放，不要搞嘛，我会比你倒脚头听哈。恁爸自头到尾，拢无甲我当做是伊的囝婿，我哪有需要甲伊当做是我的囡仔？我甲恁爸拢同款啦，拢看对方袂顺眼，拢想要甲对方除掉。只不过，我的骹手啊，比恁爸搁较紧一寡。我若是无先保护我家己，生死的人无得卡，就是我。这笔针是不是你搞的？不愧是福尔佩佩，连这个笔针你嘛找会到。其实我嘛无想要这样麻烦，相叫迄届啊，我甲恁爸的笔针调包，伊就神经怪怪啊死，害我该重新设计一届。啊，毋过啊，我迄届啊做了搁较水，大家拢掠准讲。是家己跋落去写信，甲我一点仔关系拢无。对不起啦，对不起啦，对不起啦！你知影这个比例，你想我敢会帮你走？放开！放开！柯振宇，紧着，别让伊破坏咱的计划。紧啦！
心把我一个人离开，安尼我足艰苦。福尔佩佩，你就是真爱耍的。3更半暝无爱困，竟然偷偷跟踪我出来。好啊，既然好歹名称你无爱困，那安尼啊，我就予你永远都无法度清醒。柯晨玉，你竟然害死阮爸爸，你这个杀人魔！我为我这么爱你，甲你当作会当我靠一世人的大不了，你竟然你对待我，你竟然你对待我，给我放开！你妈妈分手，是我知影，是你在讲查某囝。当初你想尽办法拼死拼活，就是要嫁予陈宇。你决定要嫁予陈宇一切，就注定你爸爸死去啊。所以，是你嫁唔对人，你爱唔对人，你就是害死你爸爸真正的凶手。爱上我是你真对方。上爱查甫啊！我你个家，我就唔敢啊！跟这人家打出代志。但是你即马去出代志，一定对咱一不利。加上你这拄搞好，要无一定给你顶条条。所以咱即马袂当亲像往常。那你爱怎样做？会当有真配方，莫会讲出伊所知影的代志。你放心，我绝对袂互伊安尼做。新配方即马情绪较无稳定。我就顺这个势来关起来。我已对外界宣布讲，金配方董事长去得到精神病，需要隔离疗养。安尼所有的代志，都拢交我代理啊。这人哦，我爱去。EQ 这么歹，都是你的冲动到戆地害了你家己，代志都已经到这个地步啊！好啦，我就坦白甲你讲，闹鬼的代志，其实是我调工安排来吓惊你的。我本来想讲啊，直接甲你吓惊到起笑。安尼我就当顺势，就是你所有的财产。煞想袂到，竟然互你发现阮两个人的秘密。是我你嘛好，因为我实在已经想无什么特别新的步骤去行你啊。我嘛去忝啊。你放心，你若真正忝啊，想无无啊，还阁有这个专业教授伫的，我当提供你宝贵的经验。啊对。你会当参考，我特别为方思瑶所写的规则，如何交关亲爱的老婆。你两个真是！我跟你讲，我总是袂使你两个这样的。安尼是安怎？我起码就招得伊咯，无你教我。好啦。来来对吧？看你到时是安怎写，安怎卖，我拢唔要紧。你当问我真心，无要笨手。上叫我是你选到的亲爱的老公。
种病人突然发病，情绪无稳定，我赶过来处理。院长，你实在小热心呢。遐尼好的医生，真正是足难得，辛苦你啊！你嘛较算得去休困啊。已经替你注射一支乖乖针，你即马应该会较乖啊！你着在遮好好休困，还佫有啦，这个药啊，你着食落去，你应该会感觉较轻松，较好困啊。干嘛这样？你应该好好照顾你家己啊！若无，你天天的爸爸会足艰苦哦。还佫有，你爱乖乖听我的话。若无，我会无欢喜。看伫你过去对我这么好，佮帮助我摕到这么便宜分享。只要你愿意乖乖听话，我就你活落来。来。好啦，你若是无爱食药啊，你嘛无要紧。啊，毋过。我会想办法，互你唯一种人伫内底困搁较久。叫什么名？啊对啦，方思瑶，对不？即马你应该愿意乖乖啊食落去啊。对吧？贝贝啊，你嘛真清楚，这间房间哦，隔音效果特别好，所以啊，你伫遮，不管你是话甲大细声哦，你拢是无采讲的。